嗨，晚上好呀。Hello，Hello，hello. 我说今天直播就今天直播吧。吃完了，好饱，好饱。现在很饱。今天放假第一天，你们干什么了呀？竟然瘫了一天，我明天瘫一天，或者是明天是20号，21号中秋节，中秋节可以干什么呢？我感觉中秋节干什么都不行，出门要被堵死，在中心呢又感觉没有仪式感。我在中心陪我的小猫咪过节。陪我的小猫咪过节吧，陪陪不痛和冒泡。好呀，因为我怕我待会儿睡着，今天起很早，怕昨天没睡好，睡，明天，昨天没睡多久，今天就起来了。沟通被遗忘了吗？怎么被遗忘？他没有被遗忘，他生活得很快乐。小猫咪的快乐你是不会懂的。嘴巴上那是痣，不是脏东西哦。行吧，你这个"行吧"这两个字听上去有一点点，有一丝丝的勉强。我好疲惫，对啊，又没睡好，没睡多久。我现在强撑着让自己不睡觉。不然我待会就是，我刚就应该就快睡着了。对，我待会就会睡着，我就想直完播之后卸妆了去睡觉。来，我把歌唱了，有点歌的人在，之前点歌我没唱的人，快来快来，我们先把之前没完成的任务都给完成了。每天强撑着等你直播，为什么要每天强撑着等我直播？吃完饭就困，吃完饭犯困不是很正常吗？谢谢，我就多推的荧光棒。正常吃完饭都犯困啊，因为吃完饭之后你是，哎，我眼睛睫毛，眼睛里进东西了。差点说成我睫毛里进眼睛了，嘿嘿。因为你吃完之后，你浑身的力量，全身上下的力量都用去消化了。都去消化，所以人就没有精力。之前点歌的人在吗？我今天唱歌了，快来还歌了，不在吗？人不在吗？对哦，今天是不是特殊公演？看我这播的，看我这播的。
我这个时间播的真不合适。那咋办呢？插队的公演是晚场的呀，还是特殊公演？起码得搞到12点播，11点播。那我等不了11点，谢谢。Hello，晚上好呀。我等到十一点，我可以等到十一点不睡觉，但是我不一定，就是我有可能会，怎么说？就是有可能等不到带妆的十一点。因为有可能我待会儿如果困了的话，我就想卸妆，卸小俊俊，因为妆在脸上难受。卸小俊的玫瑰花，然后我的话，并且我睡觉起来之后脸上的妆就很难看，并且睡觉的时候就是皮肤呼吸的时候，你用妆把它盖住，多难受呀！我累了就睡了，睡了就不会再开播了，就没有妆了。卸妆了也不想开了，所以就先播吧。对呀，并且你带妆睡觉，你也不怕你妆搞到枕头上。再说我带妆睡觉，只可能在沙发上睡，我不会在床上睡的，又没洗澡。所以睡得也不舒服，一般在沙发上睡都是困极了，困极了，然后睡着了。但沙发这个沙发本来就还蛮拥挤的，就这个靠垫也很高，就是化妆睡的话很难受。身上穿的是什么？穿的是衣服，不管它是什么衣服，它都是衣服。第二个淡妆是造型还是化妆重要？那我就不知道。今天有 4K 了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很清楚吗？用鼻孔看人，对。疲惫了，画质特别高。是吗？这样吧，我知道了。我之前没有用鼻孔看人了吧？我还是头靠着的，真好。就这样播吧，以后就真舒服，真不错。躺着播，然后躺着躺着躺着就着了，也没躺着了，就是靠在沙发上而已。我的鼻孔不是星星。我直播间画质向来蛮好，因为我直播间每天直播的时候，我都会先把滤镜关掉。晚上好呀。以后都这样播，然后到时候就说韩家乐消极怠工，每天都躺着直播。不，中秋快乐，月饼吃吗？不是21号才中秋吗？不说没人看得出来是他的，是吗？那看来这个 3D 效果做得不错。那现在没有什么波，宽带都是你的，是我调了，我那天调了不也是高清吗？是吧，冒泡？宝仔今天也是漂亮的一天，哈哈哈！哇，化的妆都漂亮。谁化的妆不漂亮啊？真的是，不漂亮的还化什么妆？
恭喜乐乐加入 N 队，你这个恭喜有点晚呢。他现在已经不是紫色，他现在已经是棕色的了。怎么又紫眉毛半永久了？不过还是谢谢你哦，谢谢你来恭喜我。恭喜我满月，那满月是不是有满月酒啊？正常来讲，满月可是一个大节日，因为小孩出生一般都不是出生当天，是满月当天会办酒席，是不？我家那边是满月会带酒席，谢谢快乐 emo 的花钱一元侠，完了。说到这个，我又忘记更新了。哎，人很生气。你昨天想更新，更新不了，真的吗？哎，猫泡别在我拱啦！你流口水。苹果更新不了了，那我岂不是看不到那个漂亮的特效了？只能看到这个丑扇子。输不在口袋四八，那就只能等口袋四八它出那个弹框来提醒我更新，我才能更新哦。谢谢吃瓜瓜的兔兔，哎，来了一个了，吃瓜瓜，你想好点什么歌了没有？昨天已经下架了，昨天才下架。因为真的困，没睡多久。没有啊，今天那个妆就是我化的。就是我化的妆，不是特效，也不是过敏，好吧？其实我每天时不时，对，蛮疲惫的，就回答了一些问题。这个问题怎么讲呢？但是你要说你不懂，我也能理解。不可以点，不会唱。你要能问出来，我也能理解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也算是常识吧，因为毕竟你网上冲浪吧，是吧？有些照片你应该看过，你实在是没看到那些照片，你会觉得脸上长了点儿是因为过敏，那不就是特化的妆吗？我过敏成那样，我现在就好了，我吃什么特效药呀？这药激素该多强呀！这一两个小时就给压下去了。谢谢 S9Y 的仙女飘带，第一反应应该是雀斑，对呀。那你能说是特效，我也能理解；你说是过敏，就真的蛮费解的。不是，我也没有特指在说你了，我只是在给大家讲解这件事情。
我昨天还长那样，我今天脸上就长那么多斑，这合适啊？这不合适吧？谢谢黑暗之翼的仙女飘带。我这一天是干嘛了？我是一晚上没睡在夜晚里，我睡在某个太阳下面晒的吗？晒一晚上也晒不出这些斑来吧？也就一晚上，不到24个小时。怎么太阳的斑它晒也没这么快吧？再说我要是能晒成那样，我这个人就没救了，不可能只在脸上那一块了。那脸上那块红的，那不是我脸的红了，那是一层皮，直接可以撕下来的皮。我去医院了，去刮烫伤。所以有的时候口袋里那些莫名其妙的问题，我真的是看到了又好气又好笑，又想回又不想回，就是想回想怼一下这个问题，你合理吗你？我就想怼一下，发现没意义，算了，不回。因为讲完我还生气，不能理解。希望北京的三支队伍回来。那这件事情，你也不应该给我讲，你要去给王子杰讲，给我们老王去讲。你讲对人，讲错人了。知乎大名，为什么不行吗？他不叫这个名字吗？怎么就讲不得名字了？听说你们中秋有大餐吃，嗯，社长说有烧烤吃。你希望沈阳三支队伍回来，你可以去讲吗？去讲啊！你能找到他，你就找他去讲。你给我讲也没用，我也找不到他。还有，我记住了，刚刚还有个人问我化那个妆干嘛的，你猜我干嘛？我化着给拍张照给你们看一眼，我就卸了。我画着好玩儿，是自己考烧烤吗？应该是公司帮我们考吧。乐乐看过《两不疑》吗？没看哎。995是谁啊？叉 S 是笑死的意思。哦，你说你要被笑死。好的，就说嘛，就说嘛，不能理解，有些问题真的不能理解，唉，突然暴躁。睡眠不足，对，睡眠不足，所以，哎呀，你人呢，在睡眠不足的情况下呢，就会容易暴躁，这是正常的事。但看我的唇印，
暴躁是一回事儿，但就是暴，这和暴躁没关系，就是真的不能理解。哎呦，这个唇印印的还挺好，真的不能理解。有的时候真的不能理解这个问题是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问题存在的，这就是十万个为什么吧。他又印了两，哎，这个唇印最完美，就是个嘴巴，确实也是尬聊。因为其实挺好的，问吧，你们有什么疑惑，我来帮你们解答，这样你们以后就能找到女朋友了。今天天气真的不错。让你们懂这些基本的常识，以免以后把你女朋友气得揍你。所以你们有什么问题，尽情来问我吧，我帮你们解答，没关系，造福大家。我能解答啥？我就能解答，比如刚刚说有人问我今天脸上那个斑是过敏还是特效，我说它不可能会是过敏，给大家讲解了一下为什么不可能是过敏。还比如就是，还刚刚有人问我啥嘛？啊，问我那个妆化着干嘛的，我也给他解答了一下，我应该有可能化着只是拍张照给你们看一下。或者是我画着好玩儿，玩玩儿就卸了，你觉得这可能吗？这两个解释，不可能是宝，不可能那就是干嘛呢？那就是有用，不然我画它干嘛？我是真的好玩吗？我真的好玩，那我画着它好玩，我好歹也得好玩的带着它来直个播，怎么样？是宝。所以，这就是很正常。你们的正常思维能不能好一点点？你们这样是找不到女朋友的。我都为你们的未来感到堪忧。因为我觉得应该，刚刚这两个问题应该不会有女生来问这个问题。如果有女生来问这个问题，那你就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救你。我想说，怎么说呢？如果是女生问的，只能说你加油。谢谢 emo 的99个荧光棒。我哪里有在骂？我只是在给大家解释，一本正经的解释。因为有新人进来，他还不知道刚刚发生了什么，所以我每天都在重复的解释一样的话题。来一个解释一遍，来一个解释一遍，来一个解释一遍。我知道刚刚那俩问题肯定是男的问的，不可能是女的问的。你点吧，有一个点歌的了，点有个点歌的来了，快点快点！谢谢叶子的奶茶。点歌一个一样的，和之前一样的。呱呱，你点了啥？前面那首我不会唱，我听都没听过，应该，但也不一定。啊，甜蜜蜜啊，你点的甜蜜蜜啊，能走神了。没想到你点的是《甜蜜蜜》，去开会了，去吧。为啥这么开心？因为我开心，只是因为我觉得我瞎。
开会加油。啊？为什么要开会？不放假了吗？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儿开在春风里，开在春风里。那你，老婆又来我身上待着了，赶不走的悠悠球，冒悠悠。笑容这样熟悉，我一时想不起。啊，在梦里，梦里，梦里见过你。你笑得多甜蜜，是你是你，梦见你就是你，在哪里，在哪里见过你，你的笑容就能熟悉，我一时想不起。你这个牙真的长得好丑呀，冒泡，你不，你流口水，不要在我身上。哎呀，怎么飞机饿了，我又没搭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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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哪里，在哪里见过你，你的笑容就能熟悉，我一时想不起。哎呦妈，在梦里。哎呀，这个口水啊。你一梦里见过你，甜蜜笑得多甜蜜，是你是你，梦见你就是你，我妈喜欢听这个歌，以前喜欢听，以前我小时候的时候，小的时候听我妈妈放过这个歌。梦里，眼睛里又进毛了，不知道是什么毛。梦里，毛胖，看不下去，是不是这样？这样亮，这样，哎，其实还行。我找到为什么我会调这个口袋，我跟你们讲，我学会了口袋的滤镜，我学会了。我又学会了。哎呀，手机掉了。现在能做个炫炫的表情吗？为什么？
嗖嗖。为什么这个咪咕音乐不能有横版呢？啊，不开了呀。它已经变黄，它快变银色了。因为当时外面的颜色染的就不是很上色。对，已经变成银灰色了，快变成银灰色了。哒哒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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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办了。这里有点银，因为我现在用的是去黄的洗发水。我胖在我旁边舔，你自己舔这么半天了，累不累呀？嗯。明天不再有吧。为什么会卡？我没有卡。我这边网络很正常哎。舍不得拼命找借口，不，你在为了我，心不再留不留都是痛。我可以抱你的爱人，让我在你肩膀哭泣。如果今天我们就要分离，让我痛快的哭出声音。我可以抱你吗，宝贝？你也不得已要离去。啊！我眼睛里进东西了。旁边为什么会没有镜子呢？当当当当当当当。这个我眼镜配这个直播灯就有点好笑。当然会反镜呀，我面前这么大个光圈怎么会不反光圈呢？爱你那么彻头，其实算色不容易，问到谁明天不再有关系。留下家里的衣服，有空再来拿回去。爱都结果过，舍不得拼命找借口。发月饼，不知道。哎呦，眼睛真进东西了，忍不了了，我去搞一下。让我在你肩膀哭泣，如果今天我们就能分离，让我痛快。哎呦，到哪里啊？没找到哎。你不得已，我会小小的委屈。宝贝。让我痛快地哭出声音。
就是我听的歌比我大14斤，这个又不是我听的，别人听的。你也不对，我会小小的，我走了。我可以抱你吗，宝贝？离去了，离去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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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哒哒哒哒哒。我可以抱你吗？不可以，不可以。不听了。放假有没有出去玩？没有。去哪里玩？上次点的那个这样的我在不在？不在。这样的我不在，在夏天不在，终身成就在不在？人生浪费啊！人生浪费指南我唱过了是吧？人生浪费指南我不管，我唱过，我就是唱过。中秋我们留了三篇作文哭了。你是小学生，你是初中生，还是你是高中生？初中生，未成年，未成年可以往口袋。我可以抱你吗，宝贝？让我这偶尔啦，平时都没时间啊。初中生现在都没时间，那高中生岂不是很难？不是说口袋，我的意思是，正常来讲，不是未成年不能，就是这种平台是不能注册账号的吗？是吧，胖胖？是不是嘛，胖哦？你这个大肚子。谢谢每天都只想发呆的皇冠，发呆你想点歌咯，你有想点的歌咯，你想听什么？哎呦哎呦，一直很安静。哇哦，这首歌一直很安静，这歌蛮悲伤的嘞。我可以把你们抱贝，让我这样一对对对对对对，你也不得已，我会小小的离去。我当时我记得但我今天眼妆其实蛮淡的，你能看出来吗？眼线都没有什么。空荡的街景，想找个人放感情，做这种决定是寂寞与我为邻。我们的爱情像你路过的风景，一直在进行，脚步却从来不会为我而停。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来交换你偶尔给的关心。明明是三个人的定义，我却始终不能
又是你。谢谢大家。你说爱像云，要自在漂浮在美丽，我终于相信分手的理由有时候很动听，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来交换你偶尔给的关心，明明是三个人的定义，我却始终不能有姓名，给你的爱一直很冷静，我从一开始就下定决心，以为自己要的是曾经，却发现爱一定要有回应。这是情歌吗？这个不算情歌吧，我觉得这个还蛮悲伤的嘞。三个人的电影，对啊，三个人电影，我一个人很安静，那不是默默付出的感情那种吗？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来交换你偶尔给的关心，明明是三个人的电影，我却始终不能有姓名。今天楼下食堂饭太好吃了。任性，原来缘分是用来说明你突然不爱我这件事情。有鸡肉，鸡大腿，狮子头，花菜，扁豆，茄子，土豆丝，土豆丝好吃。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。谢谢，每天都是想发呆的皇冠，发呆还想点什么？你看看人家发呆多么的积极，你们一点都不积极，每天都是发呆自己积极。发呆的积极偏爱，你为什么这么悲情啊？发呆。发的点歌你们哭。好，把昨天都作废，现在你在我眼前，我想来请给我机会，如果我错了就承担，认定你就是答案，我不怕谁嘲笑我极端，相信自己的直觉，顽固的人不喊累，爱上你我不撤退。我说过我不闪躲，你非要怎么做，想不停也偏要爱，不努力爱，让你明白，没有别的我能做，你决定要不要陪我，想不停偏爱，让我感觉爱对你的依赖，
随你平安，痛也很愉快呀。我知道了，像这种老电视剧的歌，因为那会儿看电视的时候，只能在电视机上面看，然后他开始的时候会有片头曲，你会听，因为你要等着他开始；他结束的时候会有片尾曲，你会听，因为你要等着他结束，所以就会唱。但这两首歌是很火的，所以我会，后面有可能不太火的我就不太会了。并且一直很安静这首歌，我看现在的时候我不会，后面是我一个朋友他喜欢听，然后他说这首歌很好听，我去听我才会的。我撤退，我说过我不闪躲，非要怎么做。谢谢哈哈们的灯雨蝶。我明白没有别条路了，今天爱对你的依赖，不后悔有把握，我不闪躲，非要怎么做？想不听也偏要爱，不努力爱，让你明白，没有别条路能走，你注定要不要陪我？想不听偏爱。靠我感觉爱对你的依赖，对你偏爱，爱爱爱，超越的愉快，爱爱爱，爱。我什么？完了。唱完之后你让我去想副歌我就想不起来了。我说过我不闪躲，什么你非要这么做，讲不听也偏要爱。谢谢 EA 的皇冠。也想听什么？此生不换我会被唱。此生不换。此生，哎呀，此生不换，也是仙剑的吗？但是我这个没有那些熟。这个没有那些熟，副歌肯定，那应该是副歌会。这个节奏蛮熟悉的，我听过，但是这个歌我应该是没怎么学过。刻骨的变迁不是谣言，最有一万年，深情也不变。我慢慢变，不是有一点耳熟？在天边，不终于为情深缘浅。你再度出现，我看见誓言，承诺在天。哎呀，虫子！哎，对不起。回头看，不曾走远，一一目光，此生不换，要。分散不习惯，怎么算都太难。分开之后，是吧？副歌大家都知道。爱是代
上船。就是这个歌，就是你现在要我唱，却不你如烟，就感觉我能跟着他唱，但是是半唱半猜，就感觉下一句应该是这样唱的，然后我就这样唱了，然后有可能猜对了，有可能猜错了。挥舞的瞬间，越在意上演，是有点熟，又有点不熟。一年偷看，不曾走远，沉淀又能忘返，召唤够温暖，你哭喊我呼唤，耳边的呢喃，的呢喃是吧？别害怕风轻云淡，又来又来了，副歌又来了又来了，谢谢大家，这小礼物。不堪，我觉得这首歌也是很悲伤的时候才会出来的，是吧？我记得是在就一般就是那个剧情很悲伤悲伤的时候才出来这个。怎么算都太难，你看分开之后更勇敢，愿这爱世代相传，就感觉他们俩没有在一起。相传，这叫呈现一个快死了，不大记得了，反正就蛮悲的。翻不开，哎呦，谢谢发呆的花灯。中秋佳节结良缘，打一城市名，是成都还是重庆呢？中秋佳节结良缘，中秋为什么是重庆啊？为什么重庆啊？双重喜庆啊，真的啊？那我好的，你去领礼物吧，等一下打个喷嚏。谁在骂我？哼，谢谢谢谢兔兔。是这个逍遥叹，是这首吗？秋风厌倦漂泊，夕阳来着不走，挂在墙头舍不得我。昔日伊人耳边话，已经潮声向东流。再回首，往事也随风，也雨片片落。爱已走到尽头，也放弃承诺。想法太多，由不得我。壮志凌云几分愁，知己难逢几人留。再回首，却问小船醉梦中。笑谈此中，古池今空中升空。到断人发短一卷风。
邦婆。这首歌的词好绕啊，绕死我了。这是这首在考验我的普通话，有难度。千千万万云接手，去中发兵的未决，与日争辉徒消瘦。当泪干血雨狂风纷飞渡成空。这个还有胡歌版的耶。他这个词真的很绕。多年望眼欲穿过，红尘滚滚我没看透。自嘲，算了。尽头，黑夜放弃承诺。明日，想法太多，由不得我。壮志凌云几分愁，几难逢几人留。再回首，却闻笑传醉梦中。笑谈词穷，故事惊狂中升空。到人人散，梦放火。多年望眼欲穿，今千辛万难迎接愁，曲终人散，把兵败红颜没。烛残未绝，与日争辉徒消瘦。当泪干血盈盈，用白雪纷飞都成空。自从不知惊慌中成空，到人把恩断一绝梦放火。我跟你讲，你们现在想不到冒泡是躺得有多舒服。千辛万难迎接愁，曲三八百兵火。烛残未绝，与日争辉徒消瘦。当泪干血盈眶，用白雪纷飞都成空。他换姿势了，不用在地上趴着呢。猫泡又换姿势了，你睡得倒挺爽，换来换去，可暖和是不？我的大腿当然暖和了，还有我的脚兜着你的屁股。六月的驴，六月的鱼，好。刘宇，刘宇，怎么六月的鱼怎么唱？六月的雨，你是无情的，你伴随着甜言蜜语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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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发呆的皇冠，看，冒泡冒泡，揍你揍你啊！等一下，我就是想给你们看一下冒泡现在是怎么睡的，他是怎么睡的，看没有？看没有？他在看你，睡得很舒服吧？我的肚子软和吧？很会躺，超级会躺，真的躺得很舒服。我脚都被他躺麻了，起来一下。
好了，开始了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六月的雨就是无情的你，伴随着点点滴滴冲击我心。你哦，我不相信你不是故意的，却为何把我丢弃在风雨里。哦，我不忍心也不想背叛你，唯有默默等你回心转意。我没有放弃，也不会离你而去，哪怕要分开我依然等你，我全心全意等你的消息。总会有一天你会相信我爱你，在我的心中都不可比拟。哦，耶！你走后，什么都已经消失在风雨里。哎，我就这么起来拿个水，你都不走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六月的雨就是无情的你，伴随着点点滴滴冬季我心。你哦，我不相信你不是故意的，却为何把我丢弃在风雨里。什么谢谢我？为什么？回心转意。也不会离你而去，哪怕要分开，我依然等你。我全心全意等你的消息，总会有一天你会相信我。我爱你，我爱你。他这个是高的，我只记得前面那句等你的消息是高的，后面不记得了。什么都已经消失在风雨里。谢谢大家的小礼物呢，耶、yeah, ！鼓掌，鼓掌，鼓掌！歇会儿，歇会儿，歇会儿。唉，嗯，嗯。前面我不是我的歌都是单曲循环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六月的雨是无情的你，伴随着点点滴滴。杀破狼，杀破狼刚刚没唱过啊。嗯呀，杀破狼，我怎么记得杀破狼刚刚唱过呢？谢谢发呆的皇冠。怎么感觉看了之后，感觉我好像不太会唱的样子？哦，知道了。一会儿跟。是眼睛一亮的叹息，掀开咒语，遗忘的剑被谁封印，是自己的消失。
和最光荣的牺牲是英雄的宿命，回忆前的瞬间试着还哭泣，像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，或忍受后更伟大的生命，像是为了歌颂我面前的壮丽呀，也是老鼠随意眼睛孤独等待黎明。这首歌我就副歌比较熟一点，主歌不太熟。看不见未来和过去，分不清生死。看不见未来和过去，分不清生死的差异。别走心或遗憾，火烧和月牙在交替，我穿越过几个世纪，只为你。荷花般在飘零，世界阿贝风景，给你唱鸡皮疙瘩起来了，不是吧？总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，或燃烧后更伟大的生命，像是为了歌颂我面前的壮丽，也是老生随眼睛孤独等待黎明。不错不错，我唱低的还是高的了。我很多歌我都只会唱副歌，主歌都不太熟。嗯，戴眼镜和不戴眼镜是不是都不像我？我摘了眼镜，你给我来句戴眼镜好漂亮。找回自己，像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，或燃烧后回荡的生命，像是为了歌颂我眼前的壮丽，只老是随眼睛孤独等待你。每次去 KTV 杀破狼狂吼，真的吗？这歌其实音调还是蛮高的。蜂蜜猫猫是我的猫呀，它叫扑通。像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意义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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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我现在握着冒泡的爪爪，冒泡感觉有点生无可恋。还好他的爪子不臭，他不喜欢人摸他的爪子，摸他爪子他生气，他现在一直在摇尾巴表示抗议。哎，肩好痛，你不要这样压着我了好不好？我的脚闻一下怎么了？万一他有脚臭呢？有脚臭就去给他治脚臭。那快走快走，不乐意的快走，别在这躺着，快走快走快走。哎，我雷，我人。我高中时代就是三巨头了，想想唱啥呢？你高中时代就是三巨头了是什么意思啊？
我没懂。啊，三巨头啊 ，QQ 音乐三巨头啊，你想听什么吧？是很火的，我也听过，我那会应该是几年级忘记了，小学的初中吧，不是啊，我一时没想起来嘛，不记得是小学还是初中了，随便吧，你随便点吧，我看我会不会唱吧，但是其实还蛮多我不会唱的，客观不可以。嗯，我沉默了，我哽咽了，喝口水冷静一下。小星星或者有点甜，嗯，小星星是什么？我不知道我小星星会不会唱，我先看一下。这首歌我只会唱副歌，那唱有点甜吧，这歌我只会唱副歌，我只会唱你就是我的小星星挂在天上放光明，有点甜，但有点甜是双人合唱的，一个人唱两个人唱的歌，它分词有点难受，会唱得很累，摘一颗苹果，等你从门前经过，送到你的手中帮你解渴，像夏天的可乐，像冬天的可可，你是对的时间，对的角色，已经约定过一起过下个周末，你的小小心事对我来说，我也不知为何伤口还没愈合，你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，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，是你想每天为你写一出情，用最浪漫的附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眼神坚定着我们的选择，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生活从此都只要你配合，爱要精心来雕刻，我是米开朗基罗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，用时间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，这心愿不会变，爱情有点甜，已经约定过一起过下个周末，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，我也不知为何伤口还没愈合，你就这样闯进我的心窝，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眼神坚定着我们的选择，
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爱要精心来雕刻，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眼神坚定着我们的选择。哎呦，吃的给他们给多了，那个粮食口都堵住了。爱要精心来雕刻，我是你开门记录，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。我改了，本来是下午六点，下午七点，六七点给晚饭时间的，后面改成九点钟给他们吃晚饭，因为他们天天半夜饿得快。但现在放饭他就会去吃，里边有的他都不吃，他就放饭去吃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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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酒？我的笑容好有感染力，真的吗？谢谢 emo 的快乐 emo 的灯雨蝶，那下次再唱吧。你要想听也可以唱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的。嗯，因为我是揣在这儿，就是一团冤在这儿，抱着膝盖，或者是被猫压着腿唱的。那你听吧，休息说。对，听什么呢？嗯，我看一下啊，我这里有什么歌？我的乐库没有歌。哎，脚儿小，腿儿高，戴红帽，穿白袍。鹤顶红，不是丹顶，丹顶鹤还是鸳鸯？我觉得是丹顶鹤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先百度一下。是鹤顶红是吧？是鹤顶红吧？确定吧？不对，什么鹤顶红？是丹顶鹤吧？脚儿小，腿儿高，戴红帽，穿白袍，怎么可能是鸳鸯呢？是丹顶鹤吧？为什么会脱口而出鹤顶红啊？选错了真的吗？选错了真没有奖励吗？我不知道，发财了怎么了？你抽到啥了？不会是发电吧？还是比大发电便宜的是什么？是大饼，大饼还是皇冠？比发电差点应该是大饼吧。你或者是你在逗我玩儿。
真的是大饼。哎，那你是不是第一个抽到这么大额礼物的人啊？我就说我房间很火的吧。大文字你还要接着打是吧？开玩笑的，我就说嘛，在逗我。皇冠，你抽到皇冠了，你这不是在逗我？但皇冠也挺好的呀。谁抽到皇冠了吗？除了你之外，现在有人抽到过皇冠吗？抽到过就这么大额的礼物吗？哦，送礼物里没有大饼，发电下面就是皇冠，那也很好呀，第二名啊。有人出过皇冠了吗？没有吧，那你就是第一个。我的房间是欧房。哎，欧洲人直播间怪不得主播这么白。嗯，我们说下一首情歌，爱不少容易穿肠。欧房欧皇傻傻分不清楚，我分得清楚。跨水一首新歌，雅俗共赏。大丸子你还要接着大宝，如果胡同弄堂全都播放，全都播放。我刚说的是欧房，不是说的欧皇，我说我的房间是欧房。希望在座的大家都是欧皇。看到背包里送的巧克力了，真的吗？那之前有人送的那个，哎呀，谢谢。之前有人送的那个叫什么？包治百病，包治百病这个礼物有人背包里有了吗？我想看一下它长什么样子。还有一个那个什么金色面膜。谢谢快乐一毛的巧克力，这一快乐一毛你不会抽的也是个巧克力吧？你不会抽的也是个巧克力，好吧？怎么说呢？好吧，只能好吧了。谢谢揍猫人的皇冠，揍猫人怎么了？想点歌啦？还是揍猫人想抽卡啦？揍猫人被抽卡吸引到了，他想抽一个包治百病，很需要。需要什么？谢锅锅的兔兔，很需要。很需要是个歌名，那我不会唱的，我跟你讲。很需要。言人中唱的是吧？我听听吧。太近了，离我远一点。只是英雄的人潮，多凑巧我们能遇到。你这个抽卡一出来，吓得我不敢说话。为啥不敢说话？有了个你来把我擦掉，真正的阳光就会好。不会唱。特效奖励你还没看到？什么？就是什么特效来着？你当时是什么特效来着？直播间。
藏着的火焰，多想到最后一人有火光，有不得比乱战对抗。养猫，逗猫，你是觉得这个这首歌我能学会？口袋被吓了，估计要等一段时间了。点错了是什么意思？我也能学会。我也能学会。我没有这个意思，是不能唱。等我学会了再给你唱。我说一个男人的，他调还挺高的。主要是他们前他前的主他前面的主歌有点像 rap， 读很快。我没让他换，他走吧，他遛弯去。很需要拥抱，很需要依靠。哪里急了？我才不急呢。哎，真的，我说买一个绳子，牵冒泡出去遛的，也没买绳子。我每次想买，我每次想买的东西就想在脑袋里了，真的就是想在脑袋里了。他就只是在我脑袋里想了一下。就等了我当时想的那个想法之后我就忘记了。要不就是挑着挑着都不好看。就挑着挑着都不好看就都忘记买了。又跳出了选择恐惧症，我觉得这个也不太行，那个也不太行，哎呀烦死了，当然没有专门受自己的方法。冒泡他那个肚子也不是溜弯能溜下来的。你看他天天，他之前他现在都不上那个柜子了，也很少上窗台了，就每天在沙发底下躺着睡觉。因为天气冷了，他之前天天从这个从地上跳到冰箱，从冰箱跳到那个柜子那么高，又从地上跳到窗台又跳下来，就这样一天跳好几次，肚子都那么大。有绳子了，我怎么会拽不住他？他一个猫有能有多大劲儿？你以为他是阿拉斯加还是哈士奇啊？猫不冬眠，但是猫冬天睡得多，因为它冷。它跑得快，它跑得快，我不知道拉它吗？我是要跟着它跑还是咋的？这首歌行吗？需要换吗？你有想换的吗？训练的歌名被口袋和谐了，好狠！为什么？歌名都打不出来，你打拼音，看我能不能拼明白。轨迹，什么轨迹？轨迹，周杰伦的。FJ 是什么意思啊？飞机，什么呀？
犯贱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犯贱。等一下，我先听一下。我先听一下这首歌。我没听过。没听过他的歌，其实我听的少。我这表情你慌了，你有什么好慌的？就这两首歌给你选一个。你要很需要啊，你不要听这个。好好，很需要很需要。这个副歌我都不熟。这个副歌我都没印象。第一次听，真的是黑暗之翼的兔兔。点歌太难了，哎，又不是不学会了给你唱，怎么就难了？学会了不就唱了？人总是要有学习的机会嘛。是不是我凶凶？哪里有凶凶啊？这两首你要唱哪？你比较想听哪一个一点？我就选那个。学会了是下次唱吗？嗯，应该也是吧。下次带妆直播的时候唱。可以点一波网络歌曲，感觉现在听还有点好听。你觉得哪个简单就行。学会的是找你不在的时候唱，谁说的啊？我现在，我没有找不在的时候唱，是那些人都不见了，就是他们都不在。我每次要唱的时候，这首歌在不在？在不在？不在。那首歌在不在？在不在？不在。他这个浪费指南没办法啊。哦，妈妈呀！全体了耶！触发全体了耶！望断南飞雁，打一常用语，久仰和客气。那、肯定是久仰啊！望断怎么会是客气呢？久仰，耶嘿！你们领到了什么？你们领到了什么？你要听什么？听求佛还是犯贱？初级进场特效，那应该就是特效，求佛呀！求佛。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
为什么打出来是求偶啊？求佛？谁要求偶？手机没电了，那你走吧。求佛是谁唱的？吴小娜、含羞草。抽到一个奶茶，是他的吧？是这个吗？谢快乐一毛的奶茶。不是。不是后面为了你。就是这个。骗我。快变了模样。有一闭上眼，感觉怎么唱来着？冰冷的墙，赶走坟墓爬出的忧伤。为了你，我变成狼人模样。为了你，我染上了疯狂。为了你，穿上厚厚的伪装。为了你。换了心肠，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他所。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，你的脸。男人唱的有可能低吧，这个人他是女的唱的不行吧？女的也可以唱啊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。什么好突然？闭上眼，看见天堂，那是唱着笑。为什么看见天堂藏着你的笑？赶走坟墓爬出的忧伤，为了你，我变成狼人。为了你染上了疯狂，为了你穿上厚厚的伪装，为了你换了心肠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对呀、啊、他这个歌词还爬上坟墓什么的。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踏过这条奈何之桥之前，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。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踏过这条奈何桥之前，让我再问一问你的脸。我们十一有北方外物吗？什么外物？什么外物？你说，你快告诉我！
四号有公演哦，四号握手公演，六号圣诞。你问我，你是从哪儿听的有这个外物吗？你倒是要说说你是从哪儿听的有这个外物才会问吧。你没听你就问一句有没有北方的外物，是不是有点过分？谢谢君曹的兔兔。秋天不回来，秋天不回来，这个我听过吧？你五一追的天津的话，我寻思你要是来北边，我就去追你。这和五一有什么关系呢？五一什么时候有天津的外物了？发呆是九五的，你来南边追啊？这版本好低，对，好低，心碎。我先坐起来，低不下去。爱谁自己，没有人比我更聪明。告诉你，在每个想你的夜里，我哭得好无力。就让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泪，我还一直静静守候在相约的地点。求求老天淋湿我的双眼，冰冻我的心，让我不再苦苦奢求你还回到我身边。那时候互联网刚起来，很多歌都是这样子的，嗯，所以你现在是专门在找老歌来给我唱，嗯，这个版本我也觉得，哎，那个是谁唱的？原唱是王强，我放错人了，等于说，这个是翻唱。哒哒哒哒哒哒，哦，刚刚那个很低。OK。我还是不会啊。彷徨城市的老地方，真的孤单，走过忧伤，心碎还要逞强。想为你披件外衣，天亮要爱惜自己，没有人比我更疼你。告诉你，在每个想你的夜里，我哭得好无力。就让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泪，我还一直静静守候在相约的地点。求求老天淋湿我的双眼，冰冻我的心，让我不再苦苦奢求你还回来我身边，我身边。不是复古之夜，是个人的复古之夜。你想复古，我也就可以复古；你想现代，我就可以现代。对，你想 rap， 我就不 rap。我不能 rap。
我刚说了，你如果想 rap 我就不 rap 了。我说我不 rap， 怎么？你要爱惜自己，没有人比我更聪明。告诉你，爱每个想你的夜里，我哭得毫无你。怎么了？就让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美丽，我还一直静静守候在相约的彼岸。求求老天，你是我的双眼，冰冻我的心，让我不再苦苦奢求你还回来我身边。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泪，我还一直紧紧守候在。谁说的？上次谁说我唱甜歌？怎么今天就成悲歌女王了？奢求你还回来我身边，我身边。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泪，我还一直静静守候在相约的地点。哪都可以，不可以，不行，很多歌都不行。寂寞啥？可以点歌，你想点什么？你看这个人一直在点《寂寞沙洲冷》，《寂寞沙洲冷》。哎，这歌你知道？等一下啊，《寂寞沙洲冷》是谁唱的？谢谢 maybe 的皇冠，谢谢发呆的皇冠。周传雄，哦，找找，周传雄，没有版权，啊，那就看 MV 吧。看 MV， 看 MV。我在网易云搜了《寂寞沙洲冷》，沙洲冷，周传雄的。然后他上面写了一个 MV， 我就直接看那个 MV。为什么这首歌很悲伤吗？maybe 你想听什么？你有想好吗？等一下告诉我哦。自你走后，心憔悴，黑色又从风中纷飞。落花似人有情，这个季节。河畔的风，放肆拼命的吹。不断拨弄你的眼泪，那样浓烈的爱再也无法避免。伤感当记忆的泪像狂乱将整个心扉，如花瓣之蝴蝶，苦咽可以双飞。夜深人静不徘徊，放弃。你更喜欢断点。你是说这首歌和断点对比，还是说什么和断点对比？没有，这个也是前面喝的。
都是今天开的。马上好呀。落花似人有情，这个季节。河畔的风仿似拼命的吹，不断拨弄迷人的眼泪。那样浓烈的爱再也无法给，伤感一夜一夜。当记忆的心声绕过往事里破碎，是慌乱占据了心扉。花瓣之后也孤影可以收回，夜深人静独徘徊。当幸福的人寄来红色和香喜悦，可伤永远难过头也不敢回。仍然静静克制不可那些未来的后悔，寂寞沙中我敢死一生。哇哦，这个 MV 拍的是个什么意思呢？你看懂吗？当记忆的星辰绕过往事里破碎，慌乱占据了心扉。野花瓣之后别孤雁可以收回，夜深人静独徘徊。当幸福恋人寄来红色和香喜悦，闭上双眼难过头也不敢回。我知道为什么我渴了，因为我今天一天白天我那么早起来都没有喝水，并且没吃东西。到中心市我今天吃的第一顿，你们敢信我起那么早没吃也没喝，喝了一点点水泡。但是我每次喝水都是晚上喝的。我每次喝水都是晚上喝的，我白天都不怎么喝水的。做我的猫，你要听做我的猫。做我的猫，我只会唱这一句。做怎么唱啊？做我的猫，做我的猫，送给养猫盒，变成那只狗狗就好了。啊！做我的猫是谁唱的？养猫咋回事啊？养猫。满舒克，好，等一下，我不会唱哎。我全是比心给他俩。做我的猫，喜欢你的可爱马乖。做我的猫，这个歌词好甜啊，真蛮甜。谁发起的歌？这歌我着实确实是不会，听这段我就不会了。
我就会做我的梦。做我的梦，把你的可爱买过来。做我的梦。做个枕头，做我的梦，柔软柔软枕头，做我的梦，甜蜜缠缠绵，下面下面绝抖。爱你的时光仿佛温室，为你不行了。那就祝福一下吧，听说他俩叫猫狗。所以养猫是干嘛去了？他去遛狗啦。养猫遛弯的时候，狗狗在跟别人吃饭。听狗狗吃饭的人不是养猫。狗狗之前改过名字，叫变成那只猫猫就好了，真的。那养猫牵扯的人可太多了，又是养猪又是养人的。谢谢刀削面的飘带。纠葛太多了，这个女人。做我的梦。明天你要见狗狗去看公演吧。我的猫，我的猫，我的猫，做我的猫。耶嘿耶嘿，恭喜这两位新人。明天是什么队的公演？明天是 S 队吧，第一次。你要听第一次？第一次是谁唱的？哦，谢谢发呆的花灯，为人率直有担当，那就是直啊，怎么可能是德呢？那当然是直啊，这个我猜过。光良第一次。谢寒之意，这花灯就能看看出来我今天唱了多少歌。还是没把握，还是没有符合你的要求。实际上你在 SHY 时代就见过了，那你想多了。先上衣是我在北京的时候买的，真的是我我鼓起勇气去接受。因为我当时好像是和谁和杨烨买了一件一模一样的，然后买了之后穿了个一两次吧。我的衣服一般就穿了个一两次，然后就在衣柜里，就是我的衣柜，哎不对，我的衣服就是买了之后穿了个一两次就再也找不着了，就再也找不着了。等我再找着的时候就是很久之后，就像很奇怪，我夏天明明买那么多小裙子，然后现在我衣柜里找不着小裙子了，找不着了，再也找不着了，找不着了。现在都是大 T 恤，
那是一句厮守，厮守。我心间的酒，想要清醒，却冲昏了头。第一次你躺在我的胸口，如此厮守是没有分开过。那是第一次直到天长地久。对啊，今年我不是穿过好多小裙子吗？虽然也穿了很多大 T 恤。是我自己想的太多，还是你也在闪躲？如果真的选择是我，我鼓起勇气去接受，不知不觉让世界开始闪烁。第一次我说爱你的时候，呼吸难过，好像真的都是别人的。你说哪件是别人的吧？失去方向，不再敢往那儿走。那是一句相爱的理由。感觉你是属于我，感觉你的眼眸。你看这首歌我会唱，因为好像不太会唱的样子吗？前期没有小裙子。牵起你的双手，失去方向，不去敢往太走，那是一起相爱的理由，那是一起厮守。对啊，那套听说是老牛的，他们爱听的是老牛的。我第一次你躺在我的胸口，如此厮守是没有分开过。那是第一次直到天长地久。你猜是不是？你猜？你把人生浪费只能划走。哦，第一次我说爱你的时候，什么嘛？哎呀，真不能理解，你们这群人不能理解。哈哈哈！哎，我给你们讲，我回来是买了爵位。我说我饿了的时候吃，我觉得再等一会儿就可以吃爵位了。嘿嘿嘿，又爵位了，快啃直播，不见你吃东西难受。那我就不吃，我就不吃，怎么了？我十点钟下播，我今天几点播的？我今天七点多就播了，我播快两个小时。我说不吃就不吃。我说不吃就不吃，对，因为前面那段时间我都在和你们讲道理，后面那段时间我都在唱歌，不是，前面那段时间我不是在给你们讲道理，我是在给你们讲十万个为什么，我是一本书。再教你们怎么找女朋友。是那什么表情？怎么了？不能理解、啊。
真是的，不说了。想了解的自己去补录播吧，真的是，不能理解，人不能理解。要是有女朋友怎么还来看你直播，笑的。所以啊，这是你们为什么找不到女朋友，因为你们连些基本常识都不知道，还在这问我气我。知道吧，这就是为什么你交不到女朋友。哼，愁呀，替你们愁得慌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还放了一首歌。一进来就挨骂，我才没有挨骂，骂你们干嘛？有什么不好的预感？我放歌怎么就不要就不好的预感了？谢谢兔兔，我的眉毛是紫色的，是不是？你不能看出来我眉毛是紫色吗？我在直播我都看不出来我头发是紫色的，感觉它现在有点像棕色。因为我突然想起来这首歌应该是很久之前我欠的某位朋友的。谢谢卡农和兔兔，也不能说欠，是算不算欠呢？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，这些天一步一步走近，怕惊喜不值得场景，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，而我只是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心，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你。怎么了？你们都有故事啊？那我哭给你们唱吧，哭着给你们唱。不过这首歌听着确实蛮悲伤的。我只不觉中伤心情，你说好看的谢谢发呆的用来发电，的发灯，这个八分之七打一成语是七上八下还是左右互搏？八分之七是七上八下是吧？那我相信你们 ，yes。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，天衣装扮的格外美丽，这美也永在怀里，你和他的婚礼，而我只是嘉宾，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，却始终不会相信这是你。好的永远变成了相信，我试着重新祝福你，只要我不停也没出息，真的是悲伤心，
不知我想去，怎么我不能爱我的心，寂寞的自己，你特别有心，关上你要的爱心，嘉宾也许是你中宿命，还有什么资格关心？毕竟终究中输的人是你，而我只是嘉宾。我流尽所有回忆来庆祝你的婚礼，却始终没有勇气祝福你。谢谢你送给我最后星星，把自己还给我自己。至少我还能够成为那个见证你们爱情的视频。遇见你的他真的好幸运，但愿他会比我更爱你。这首歌是张远唱的，连祝福的勇气都没有，用我的所有来成全你的爱情。嗯，也不能这样讲吧。他这个歌词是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什么东西，感觉应该他这个嘉宾应该是写给他前女友的吧。怎么就变成舔狗了？他们俩至少在一起过哦。对啊，结婚了还叫前任，这有什么的吗？我们上次不是有个 MC 话题讨论过这个话题吗？如果啊，那不是前任，如果是你喜欢的人结婚，他邀请你，你去还是不去？所以你们去还是不去呢？喜欢过的人邀请你他结婚，这个才有点悲伤好吧。他这个嘉宾至少写的是不去啊，拉黑了不能邀请，不去，去啊不去，出不起份子钱。我觉得怎么说呢，爱的深的就不会去，因为说实话应该会怕吧。就是自己心里会难受，会堵得慌，但是感情没有那么深的，你就会去，会觉得哎，他现在结婚了，那我去看看。爱的深的就会不敢面对，是吧？爱的深的就去死心了，确实会死心，但是会很难受。有些人不敢面对的，他就不会去，因为太难受了。还是看，就是看性格呀。你要是大咧咧的性格，邀请你去啊去啊去啊，为什么不去啊？但是你如果是我想想，如果是我，怎么会到如果是我呢？怎样才是怎样才会如果是我呢？有点难想。我当时说去啊，对啊，为什么不去啊？又没有想那么深，为什么不去啊？人家邀请你结婚，去去呗。看，因为他当时我们的 MC 话题不是前男友和前女友，是说如果你喜欢的人结婚了，邀请你去参加的婚礼，你去不去？你喜欢，你只是喜欢他而已，没有说你和他在一起，或者是他不是说如果你的前男友或前女友结婚了，对啊，他只是说你喜欢的，对啊。默默喜欢的那种，不管是默默喜欢的还是真的喜欢的，你肯定要去啊，因为你喜欢他，但是他你知道他结婚的那一刻，你就去看一下，然后就放手了呗，
又没有和他在一起。那你已经去过了，那你还说什么不去啊？前如果是前男友和前女友的话，这个值得，这个看你们感情到什么程度吧。我觉得大多数人都不会去前男友前女前男友和前女友，因为基本上都没有了联系方式。但是你喜欢的人的话，去的可能性还是大的。拍了好多照片还没发人家，那你是有点过分了。对啊，主要是想到那些年这个电影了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拥抱你，拥抱错过的勇气。那天晚上满天星星，我下播了，大家。感觉大家现在新人还才刚开始直播，就我一个人下播了。结婚500分子钱，生孩子50000分子钱，真的这么夸张吗？今天辛苦了，大家也辛苦了。我下播干什么你们知道吗？我下播去吃鸭脖。我下播吃九尾去。好多喝水，好好休息。好嘞，因为这两天没睡好，昨天公演，今天起太早了，昨天睡得晚。拜拜，大家早点睡哦。晚安晚安晚安。虽然现在也不会晚安，我待会在口袋再说晚安吧。拜拜，记个掌。